欢迎收听科幻未来有声小说《吞噬星空》，作者我吃西红柿，由喜马拉雅独家出品。第236集。一身黑色战衣的红，手持一杆银色长枪，双眸发亮，看着眼前对手。哈哈哈！痛快，痛快！我连战695场，跟你一比，其他对手根本是上不了台面的，愧对精英这个词了。红的话经过虚拟助手自动翻译成宇宙通用语，他面前站着一名身材消瘦、一身白袍男子，男子手持一柄长剑，看着眼前的红。我也没有想到，在这杀戮场决战空间里，能碰到你这样的对手。再来！男子低喝一声，嗖的一下，身形一个闪电前冲，直接近身逼迫红，同时手中长剑仿佛有灵性一般划过诡异弧线，似乎准备袭击向红的身体诸多部位。红痛快的一声大笑，手中长枪枪尖猛的一卷，就仿佛卷起万千浪涛一般，直接将对手给席卷。同时这股枪法意境直接融入到黑暗的领域中，仿佛黑暗中可怕漩涡，直接吞噬向眼前的白袍青年剑手。白袍青年剑手手中长剑无比干净利落，带着点点电光似的刺在漩涡每一处，同时他周围弥漫的闪电领域也不断膨胀。轰的一下，双方一触而分，而后有闪电般交战一起，激烈。红之前连战695场，每一场都胜利的无比轻松，可是这一次却突然遇到一位厉害的可怕对手。二人一次次战斗超过上千回合，明显红的领域压过对手一头，可对手那精确无比、快捷诡异无比的剑法的确极别的强，硬是让双方不相上下。战斗这么久，双方没有一个人犯错误。轰隆，二人分别站在擂台上遥遥相对。杀手，你赢得了我的尊重，我们这一战平手吧。白袍青年剑手道。你也赢得了我的尊重。红双眸仿佛有着星辰盯着对手。我在杀戮场苦修一个月，在领域枪法上又进了一步，至今这一招我从未施展过，现在我就施展这一招，就当是对你的尊重。红的话经过虚拟助手翻译出电子声音来。什么？白袍青年剑手脸色一变。这一招我称之为此恨绵绵无绝期。红说完之后，手中长枪一抖，顿时一杆长枪就仿佛一条大龙猛地窜出，带着一股旋转意境，牵扯着周围更加浓郁的黑暗领域，产生一股连绵不绝的仿佛龙卷风般的冲击波，那枪尖更是为尖端。白袍青年剑手眼睛眯起，手中长剑闪电般刺出，噗噗噗，每一剑都诡异的差之毫厘，擦在枪尖边缘。那杆长枪枪尖仿佛是无比的诡异灵活滑溜，整个空气仿佛都受它影响，根本无法阻挡它。而白袍青年想要逃也被那领域笼罩，速度不如别人，挡又挡不住。扑哧一下，诡异的让人心颤的枪尖直接穿透白袍青年眉心，从后脑勺穿透出来。此战杀手胜。杀戮场大厅，血红色大厅顶部背景，黑色桌子，冰冷的椅子，罗峰、雷神二人坐在这里，心情也极为不好。没想到你也遇到他了。罗峰苦笑。什么？你也遇到了？雷神惊诧。那个女武者真的，我根本不是她对手，她完全是在戏弄我，蹂躏我。她的身体素质也只是恒星级一阶，和我同级同阶，竟然比我强那么多。我的遁天梭在她面前就是笑话。哎呀，我也是，我感觉她应该是拥有领域，可是她连领域都没有施展
就连续伤我九次，最后一次才杀我，这太，哎呀。雷神笑容苦涩。在地球上，他们二人，一个是风华绝代天才，一个是站在地球巅峰的雷电武馆创始人，谁想到有一天会有人和他们同级同阶，却能够蹂躏戏弄一般的对付他们。老二老三，你们喊我干什么？一身黑衣的红面带笑容意气风发走过来。嘿，怎么看你们情绪不太好啊？输了。罗凤摇头。输得很惨呢。雷神也是脸色难看。输了是好事啊，输了才能发现自己的弱点，这样才能进步啊。红坐在旁边椅子上连道，可是输得也太惨了。罗峰看了眼红，大哥你心情很好啊。遇到一个对手，很强的对手。红笑看眼罗峰雷神，你们俩如果是在行星级九阶，恐怕也不是他的对手，非常厉害。若非这一个月在杀戮场杀戮空间中苦修我有所突破，这一次我也赢不了他，真是痛快遇到这样对手。杀戮场除了消费比较低人流量比较大的大厅外，还有一些私密性高的静心室。其中一间静心室内，一名魁梧高大全身为黑青色的壮硕男子坐在沙发上，看着眼前屏幕。屏幕上同时播放了三份视频，分别是罗峰对战女武者、雷神对战女武者、红对战白袍青年视频。壮硕男子双眸中前所未有的亮，他死死盯着第三个视频，红和白袍青年视频。竟然是领域三重，这最后一枪他爆发的领域绝对是领域三重，一个行星级九阶小子竟然就达到了领域三重了。魁梧男子无比激动，忽然啪啪啪敲门声音响起。进来。魁梧汉子道。门推开，穿着白袍的表情严肃女武者和白袍精瘦青年剑手走进来，关上门，而后白袍女武者恭敬行礼。大人，任务完成。很好，你们可以离开虚拟宇宙回去了，贡献积分我已经下发过去了。魁梧汉子道。是。白袍女武者、白袍青年化为虚无，显然是意识离开了虚拟宇宙，回归现实了。杀戮场大厅，罗峰正和红雷神坐在那议论之前三场战斗。不得不说，和那女武者一战对罗峰打击的确很大，输不怕，可怕的是输得这么惨，这说明他罗峰离同阶中最顶尖水准还有很大一段距离，比他强的肯定是有很多。罗峰眼角余光看到一位杀戮场工作人员朝这方向走过来。哎，雷神也是朝两边看了看，周围就他们三个人而已，似乎是找我们的。红低声道。杀戮场的工作人员是一名精瘦鼻子尖尖男子，他微笑道，三位先生，楼上有一位静心室的主人，请三位。静心室主人。罗峰一惊，和旁边红雷神交流下眼色。大厅是很多被重点培养的精英们的休息聊天场所，而静心室就是私密性极高房间，很多强者都专门长期租下一个静心室，而静心室主人们最起码一般都是宇宙级，除非极少数钱多的慌的人。头前带路。罗峰、红雷神三人起身。好的。工作人员在前面带路，很快沿着旋转楼梯来到二楼。一楼那是无比广阔的超级大厅，二楼就是幽静的美丽迷宫。在迷宫中有一个个静心室，很多宇宙级强者乃至于狱主存在，甚至于高高在上的界主都在其中。在黑龙山帝国，界主堪称最巅峰武力，
可平常借助都是在虚拟宇宙前无大陆活动，而非黑龙山岛屿。毕竟黑龙山帝国疆域内借助太少太少，能够经常在虚拟宇宙见面的更少，他们自然愿意去前无大陆，那里才强者如云。就是这件。工作人员微笑地站在门前，轻轻敲门。进来。浑厚声音响起，门推开，工作人员恭敬行礼。先生，我已经将三位客人带到了。随后，工作人员就退下离去了，而罗峰和两位兄长则是仔细看着静心室中已经站起的一名体型无比魁梧男子，全身青黑色，仿佛钢铁铸就似的。三位，进来吧。魁梧汉子道。罗峰、红雷神三人也不惧，直接步入静心室中。步入静心室之后，整个静心室似乎一下亮堂了。罗峰看着眼前魁梧汉子，忽然一惊。这魁梧汉子穿着的战袍左胸前是一枚勋章，勋章上的图案是滔天血海上有两颗星球悬浮着，宇宙二星佣兵。二星，天哪，罗峰完全震惊了。要参加宇宙二星佣兵考核，其中之一条件就是要达到御主实力，所以宇宙二星佣兵最低的是御主，甚至于有可能是界主。御主强者，这是什么概念？如伊兰帝国、如卡罗帝国等等这样的宇宙初等文明帝国是不敢招惹一位御主的，他们可以划出一块区域当主人，且能够受到宇宙承认的强者。如果说宇宙级强者们能够毁灭地球是需要一次次攻击地球，那么御主只需要一拳扶散攻击在海洋，引起大洪水，就能淹没整个地球，引起大灭绝。这就是御主，足以令宇宙初等文明帝国惊颤的超级存在。当初的囚龙星主人也只是一位御主而已，而眼前这位比一般的御主都是要强一些。见过他人。罗峰、红雷神三人相视一眼之后，同时都略显恭敬道，对强者尊敬，这是宇宙中公认礼节。我已经观察你们超过一个月了。魁梧汉子看着罗峰三人，露出一丝笑容。你们自进入杀戮场之后，每天都来杀戮场训练，没有一天停止。我说的可对呀。罗峰一惊，最起码是御主的强者，观察己方三人超过一个月。罗峰转头看一眼红雷神，他们同样处于震惊中。可是，我不明白你们为什么一直待在杀戮场。偶尔在杀戮场还好，长期待在杀戮场那就是浪费时间呢。魁梧汉子疑惑看着罗峰三人。浪费时间？罗峰眉头一皱，什么意思呀？雷神也是皱眉，红则是沉默看着对方。难道你们的老师没有告诉你们，最快的进步方法，最快的提高方法，就是在生死中进行修炼？魁梧汉子疑惑反问。这我懂啊。雷神道。红雷神当然懂，地球上强者涌现最快的时代是大涅槃时代和使用灭牙晶时代。当初大涅槃时代短短数年，人类从原本弱小地步瞬间不断进化出大量强者，乃至于行星级强者出来。而后十数年，木牙晶被发现，也催化出一批强者来。懂。你们还留在杀戮场啊？魁梧汉子反问。这也是生死战斗啊，也是无比艰难战斗啊。雷神道。错。错得很离谱啊。魁梧汉子笑了，笑着摇头。看来你们没有老师，或者说你们的老师水准很低呀。罗峰三人都仔细聆听着，一位御主强者能够跟他们三人说这些话，是他们三个人的运气。知道为什么生死间战斗会实力飙升快、顿悟快、进化快吗？知道原理吗？魁梧汉子看着三个人，罗峰三人都摇头，
这原理他们还真不懂。魁梧汉子感慨道，生死之间有大恐怖啊，生死间有无穷动力，就好像面对刺向眼睛的针会情不自禁地闭上眼睛的条件反射一样，在面对死亡危机时候，身体的每一个细胞都会条件反射一般挣扎起来，乃至遗传物质都会加速进化。生死间的恐怖令身体乃至灵魂都会达到人为无法达到的巅峰进化状态，在这种状态下，人更加容易领悟，更加容易进化，更加容易提高实力。罗峰、红雷神三人完全屏息，这是一种条件反射，或者说是生命反射。在面对死亡时候，生命会发出来自于最深处的最强烈挣扎，人们苦修数十年无法突破，或许一场死亡危机就令他突破了。魁梧汉子看向罗峰三人，生死间有大恐怖，有无穷力量，这就是无数强者去冒险去生死间战斗的原因。罗峰心中喃喃念叨，生死间有大恐怖，有无穷力量。红雷神也处于思考中，强者，我说的强者是宇宙级、域主、界主，乃至于传说中的不朽，超过 99% 都是加入宇宙佣兵联盟，都进行生死冒险。巨斧斗无常，无比残忍斗无常，每一场生死战斗必有一方死亡，如此斗无常却是能够无比盛行，就是因为在生死间刀锋上冒险是进化最快的一种方法。宇宙中的强者又有几个不是从生死战斗中一路走过来的？魁梧汉子看着罗峰三人，所以啊，我很疑惑，你们三个为什么一直在杀戮场浪费时间，偶尔在这几天算是训练，可是杀戮场中的战斗是训练，有老师效果等等，却无法起到生死间战斗效果。因为杀戮空间、决战空间，就算死亡了也可以瞬间复生，这是虚拟宇宙，根本无法让你们的生命感觉到死亡的危机，自然无法达到进化效果。罗峰、红雷神三人完全明白了，为什么这么多天经历这么多血战，特别是在杀戮空间，他们三个都设定出很多强者，令他们杀得无比激动，可是三人身体进化效率依旧和过去一样呢？各位听众朋友，本集播放完毕，我们下期再见。